世子，你讨厌。怎么这就受不住了？陆廷之，我为你苦守10年，放弃闺阁清誉，以死相逼才换来这门婚事，你却在新婚之日将烟花女子带入府中苟且。但即便如此，我相信你还是爱我的，我赌你会来救我。世子要不要过去看看啊？定是那江离月惯用的苦肉计罢了。我们继续。陆廷之，你终究还是没来，我输了。还差最后一步，抗癌的药就研发成功了。这是呢？我不是在实验室提炼最新研究的抗癌药吗？怎么会出现在这里？这具身体的主人也叫江离月，是御史家的嫡女，深爱侯府世子陆廷之10年。大婚之日，原以为以死相逼能挽回世子的心，不料却付错真心。这么说，我穿越了？怎么回事？难道是原主的怨念未消？这也太惨了！你放心，既然我穿越过来了，我一定替你报仇。从今往后，谁也高攀不上本姑娘。江离月，怎么刚才苦肉计没用，现在改撒泼了？世子继新婚之日对新婚妻子毫无兴趣，想来定是不娶。既然无用，那我便帮你除根，也好落个清净。江离月，你个疯妇，你信不信本世子现在就休了你？巧了，这休书我已备好，今日是我要休夫。这理由嘛，世子大婚当日不举，特聘烟花女子现场教学。江离月，你敢辱我？还敢还手？别忘了，是你像条狗一样跪下来求我娶你。现如今你已经如愿以偿，成功嫁入侯府，尽享荣华富贵，别给脸不要脸。我江离月当初瞎了眼，才会对你百般讨好。这世子妃我不稀罕，今日我们和离，从此桥归桥，路归路。站住！你这是唱的哪出啊？整个盛京城谁不知道你为了让我娶你当了10年舔狗？别以为现在耍点小性子，本世子就会哄你。这舔狗谁爱当谁当，您这样的二手男我嫌脏。好，你最好别后悔。盛京城还从未有一个女子敢如此忤逆我。待江家女被休一事传出，我倒要看看还有谁敢娶你。我今后如何就不劳世子费心了，毕竟像你这样的货色我都能忍受10年，今后不管我找什么样的男人，都会比你好1000倍100倍。你好。小姐，这大喜的日子你要去哪儿？好不容易嫁给世子爷，你就不要再耍小性子了，你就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跟世子爷服个软。这3条腿的蛤蟆不好找，2条腿的男人可大街都是。本小姐委屈了10年，今后一定活个痛快。啊，
那陆廷之是不是喜欢去那什么迎春楼？不行，咱们不能比他差，咱们去南风馆。小姐，那南风馆可是蓝色之地，你堂堂世子妃怎能去那种地方？小姐，你莫不是受刺激了吧？放心，我只玩素的。还有，我现在已经不是什么世子妃了，你要是再叫错，我就明天把你许配给马夫。啊，小姐，我懂了，你这叫欲擒故纵，对不对？你这招真是高了。表面上来南风馆买醉，实则是要刺激世子，让他对你回心转意。什么欲擒故纵？本小姐就是要去享乐的。哎，小姐，张夫人来了。行了，知道。照顾好了啊。柳夫人可有见信啊？非常好。哎呦，好啊，以后常来啊。好。夫人明日再来玩啊。这就是南风馆，真是个好地方。上辈子我一门心思搞医学，到死连男人的手都没有摸过，好不容易穿到这种人生地不熟的地方，必须过把瘾。哎，这位小娘子面生得很啊。我们南风馆是整个圣经最风雅之地，来往的达官小姐那是挥金如土，光是一杯茶就要10两银子。不知您二位是？翠翠，原来是贵客呀！现在够格了吗？够。贵客迎门，武云郎出门迎客。娘子您瞧，清纯秀才温玉书，霸道剑客叶无双，温柔情诗白月亭，善解人意苏子清，诗酒才子李杜康。我们这儿啊，只有你想不到的，没有我们调教不了的。不知姑娘看上哪个了？我没做梦吧？古代的高级会所居然玩得这么花，这趟穿越真值了。小孩子才做选择，成年人我全都要。娘子请。怪不得古人都喜欢来这儿享受，这服务搁现代简直是 VIP 中 P 啊！这不是穆将军，今儿什么风把您给吹来了？莫不是哟？刑部办案。将军好生粗鲁，分散去搜。娘子力度可还行啊，娘子再来一杯吧。将军，那是江御史的嫡女江礼月，今日原是她与永昌侯世子大婚，可是当众被世子，总之就是江小姐被休弃了，许是伤心过度，前来买醉。娘子，看她这般烈性，哪是伤心过度、为情所困之人？哇塞，我没看错吧？南风馆竟然有这种极品，那龟公还对本小姐藏着掖着。这位小馆，开个价，今天晚上我包了。今天晚上我包了。江小姐，你知道我是谁吗？我管你是谁，今天晚上本小姐就要这圣经最俊的郎。放肆，竟敢对穆将军无礼！将军，他竟然是将军！我跟陆廷之和离，侯府一定不会饶过我，而江家也会因此视我为弃女，这可是天崩开决。不过我要是攀上了这位将军，倒也是一种庇护，况且还长得这么帅。穆将军，敢问你今年多大？
可有婚配？你要是有婚配也没关系，看在你长得这么帅的份上，我可以当你小妾。小姐，无聊。你别走嘛！我要是说我能解你身上的毒呢？你怎么知道我中毒？我看你面色暗沉，眼底无情，气息虚浮，这明显就是中毒了嘛！这要是不好好医治，就1年时间。不过你要是让我给你施针压制毒性的话，我可以保证你长命百岁。你竟敢在将军面前无礼，还咒我家将军！解毒之事迫在眉睫，如果他真的有办法让他留在身边，也未尝不可。好，本将军可以去。将军，万万不可呀！这江小姐虽被陆世子休弃，但仍与侯府干系颇深。倘若让陆世子知道你与江小姐的关系，定不会善罢甘休。我会怕陆世子吗？将军英明神武，那陆世子在将军面前根本不值一提。可这江小姐实乃祸端之源，将军这般身份，何苦去招惹她？因为他说我活不过明年。将军脉象混乱，似有剧毒蛰伏经脉，此毒源头难寻，恐难撑过1年。使老夫妇等求将军开恩呐！可是将军，你无需多言，我心意已决。很好，鱼儿上钩了。小姐好生奇怪，从小到大明明诸事皆无擅长，这又是在哪里学来的医术？小姐这是打的什么歪主意？回府吧。哟，这不是被休弃的江大小姐吗？这么快就攀上穆将军了？哦，我知道了，你一定是为了刺激陆兄，故意演戏给陆兄看吧？谁说不是呢？等着看吧。以江大小姐的性子，怕是不超过3天就得哭着回侯府求陆兄原谅。3天？我赌50两，最多1天。到时候我们就在侯府前看他怎么个跪地求饶法。随他折腾吧，本世子倒想知道这次他能装多久。这次他还能装多久？将军，我没猜错的话，你的寒毒每逢朔月必发作，所以今晚我必须留在将军身边。将军，人家的脚好疼，你帮我上马车好不好？世子，麻烦让让。江离月这是来真的？得了吧，这分明就是激将法。去年百花宴的时候，他不是也闹着要出家，结果半夜翻墙给陆兄送羹汤，烫得满手的泡。对，上个月还在学人家绝食明志。什么庭之哥哥再不来找我，我就饿死算了。这江离月向来就是个没骨气的女人。对，她为了得到陆兄的关注，什么事儿干不出来啊？是啊，江离月，既然你敢羞辱本世子，这次就算你跪着求我，也别想求得我的原谅。这胸肌，这手感，这么一比，现代那些健身教练简直弱爆了。不知道腹肌是不是也……戏演够了吗？演够了就起来，演够了就起来。将军，别那么凶嘛。不过比陆廷之那个小屁孩强多了。江小姐，自你我初见，你便屡屡示好于我，应要与本将军结成连理。若你此番行径，只是想借我之手，让陆廷之心生醋意，那本将军恕不奉陪。今日之事，我就当没发生过，还望江小姐日后不要再过多纠缠。将军，您误会了。
陆廷之那个负心人，我对他早就已经死心了。将军声名远扬，战功累累，这才是顶天立地的好男儿。第一次见将军，便对将军一见倾心。况且将军的病一直久治不好，不也是没有找到合适的治疗方式吗？将军为何不赌一次？开玩笑，这身材这颜值放在21世纪都是顶流男神的级别，谁还要那个渣男呀？你所言句句当真是出自内心。天地可见，我江离月对将军一见倾心，我愿此生常伴将军左右。吁，将军，前方有人拦路，自称是江小姐的表哥，还带了一队府兵。表哥孟书怀，他来干什么？该不是来坏我的好事的吧？江离月，我知道你在里面，可逃避是解决不了问题的。你呀，真是太糊涂。之前为了嫁给世子，可是以死相逼啊。这世子好不容易松了口气，同意了你们的婚礼，可你呢，跟着这个人跑了。你可还记得前几日在祠堂里，你对着列祖列宗发了什么毒誓？你说你只爱陆廷之一人，此生不嫁别人。孟书怀，你这个爱欠刀的！穆将军，离月只是想借您之手，和陆廷之赌气，并非真心实意呀。完了完了，跳进黄河也洗不清了。江小姐，几日之前你还在祠堂发下毒誓，此生非陆廷之不嫁。今日你便同本将军说，你想跟我结成婚约，这就是你的真心。你从头至尾都在戏弄本将军，下去。不是将军，你听我解释，我表哥他根本就什么都不知情，你听我说。我不想听你解释，要么你自己下车，要么我扔你下去。我下车。下车就下车。将军，你怎么样？脉象旋急，食不成色，是毒发的症状。来不及了，将军得罪了。你好大的胆子！在赌生死这件事情上，我向来大胆。将军要么就赌我这针，要么就赌阎王的生死簿，要么就赌阎王那本生死簿。将军，好些了吗？将军若还想活命，需施针7日，并配以药浴，将毒逼出。否则，之后毒发，就必须承受万箭穿心之痛。将军，现在还想赶我走吗？我绝无害将军之心。但若将军不信我，那就只能以后每逢朔月承受噬心之痛了。你敢威胁我？不敢不敢，只是这毒拖得越久，越难拔出。不管它到底是何居心，我体内的毒必须拔出。我且走一步看一步吧。那我给你1个月的时间，说你能根治，任何条件你随便提，本将军自会满足。但你若是不能治，亦或是让本将军发现你有其他所图，本将军任凭将军处置。此局既开，你可别先对我动心哦。离月，听哥一句劝，给陆廷之回去道个歉吧。
陆廷之他不配，我江离月现在是穆将军的人。这这将军府可太气派了，比侯府还要敞亮，连空气都少些脂粉气。将军，您回来了。劳烦帮我备一套银针。劳烦帮我备一套银针。银针？快点吧，不然的话，你们将军可就没命了。快请进。敢问这位小姐，老朽方才观你施针，竟不辨穴位，难不成你是胡乱施为吗？我要是胡乱行针，你家将军早就没命了。放心，我可不会让他有事。毕竟将军生得这么好看，我可不舍得让你出事，我还指望给将军生儿育女呢。你休得无礼！干嘛？开个玩笑嘛。从现在开始，你再敢多说一句，我现在就跟你赶出去。将军，消消气嘛，你再闹，这毒血可要逆流了。小姐，你快看，将军的额角都已经流汗了。不用担心，这是淤毒外排。不过将军，我看你的脉象有些乱，气息也有些翻腾，难道将军也在想生孩子的事情吗？江离月，服侍将军这么多年，第一次见到将军脸红啊！这位小姐怕不是要当咱们主母吧？麻烦去帮我准备一桶热水，越热越好那种。我要跟你们家将军一起沐浴。一起沐浴？小姐，这不合乎礼数吧？若是要传出去的话，定会损了我家将军的清誉啊！礼数重要还是你们家将军的命重要？我一个女子都不怕，你们怕什么？快去啊！行，我去。将军，我来陪你沐浴更衣。我自己来就行。那怎么行？这个是药浴，我要在一旁看着水温加药，还要配合施针，这样才能压住毒性。怎么，将军刚刚不会是以为我要跟你一起沐浴？你这说的什么话？将军脸红的样子倒是有趣，比冷脸可爱多了。将军怎么还穿着中衣啊？愣着做什么？宽衣啊！嗨，本将军自己来就行。医者面前无男女，将军你就不要别扭了。老天，这胸肌比我想象中的还要结实，线条分明，肌理流畅。这来到古代还有这种眼福。
将军这胸肌怎么比城墙还硬啊？你且放松些，不然这针扎不进去。疼吗？我还可以再轻些。不疼，你请心虚。将军可真是能忍疼啊，不过接下来这几针可能会比较特别哦。这是做什么？你别动，接下来一针要扎在人迎穴，人迎穴最忌分心。你先起来说。将军这是害羞了。素闻将军在战场上尚能骁勇杀敌，没想到现在连我这个小女子都应付不了一点。哎，别动。好了。将军，你心跳好快啊！将军，老奴来给你添热水。别进来！我是说，不用添热水，你先别进来。老奴告退。出去。将军，你怎么能这么对我呢？本将军说跟我出去。哦。木哥哥，木哥哥呢？他在吗？梁小姐，将军他正在沐浴，不便见客。那我等等便是。哪儿来的狐妹子？你怎么会从木哥哥的房间走出来啊？这位小姐嗓门这么大，莫不是吃了炮仗？竟然敢对本小姐这么说话！你知道我是谁吗？我爹可是当朝的丞相。哦，难怪这圣经都说丞相府的千金梁小姐生来骄纵，今日一见，果然名不虚传，跟市井泼妇没什么两样。你信不信我让我爹治你的罪？好啊，正好让整个圣京城都知道，丞相府千金夜观将军沐浴，你说到时候我们谁丢人？好啊，你个下贱胚子！住手！住手！婉玉，你别胡闹。木哥哥，你们在房子里面干了什么？我同他这孤男寡女共处一室，还能做什么？毕竟呀，将军的腹肌手感可真不错呢。你不要脸！休得胡理！江小姐是来替我一并的。江小姐，莫不是那个被世子扫地出门的弃妇？怎么被世子休了，就来勾引我家木哥哥不成？果然是狐妹子做派。休得胡言！你要没事，回府去吧。木哥哥，明日就是翰林书院开宴了。听闻此次圣经才子云集，连太子和太傅也要来呢。你明日陪玉儿一同前去呗。既然这位江小姐也在，不如明日也来凑个热闹。听闻御史嫡女江离月胸无半点笔墨，让她前去出丑，看她还怎么跟我争木哥哥。哼，我没兴趣。
江小姐怕是露怯吧？这圣经谁人不知？江小姐当年在归学，连女诫都背不全，怕是只会用这点下作手段来攀附男人了吧？下作手段？本小姐8岁能作诗，10岁通医理，琴棋书画样样拿手，诗词歌赋也信手拈来。至于男人，我若真想拿捏，手段多的是。就凭你，也配在将军面前跟我玩雌竞？既然你笃定我胸无点墨，但我明日偏要去，我让你知道知道谁才是真正的草包。好啊，那就这么说定了。小姐，你平日不是最烦这些酸儒集会吗？怎么今日突然想起来这里了？听闻今日要比试6艺，小姐您……怎么，怕你家小姐丢人吗？哎，陆兄，你看，那不是江离月吗？他怎么过来了？这书院当真是什么人都能进？哦，我懂了，他定是打听到陆兄今日要来赴会，这才巴巴的赶过来。江小姐这般死缠烂打，当真不知羞啊！他以为这样就能让本世子多看他一眼，当真是异想天开呀！真晦气，在这遇上这狗男人。他就这么走了？故作清高罢了，这点小把戏还敢在本世子面前耍弄，本世子倒想知道他还能冲到什么时候。呀，这不是我那被世子扫地出门的好姐姐吗？今天出门真是没看黄历，怎么都赶着来触眉头。我当是哪儿来的乌鸦，原来是你呀！几日不见，姐姐变得好生伶牙俐齿，怎的都成弃妇了，还有脸来这翰林书院？姐姐平日里连个对子都对不上，来这儿是想丢尽江家的脸面吧？丢尽江家脸面的可不是我，妹妹这玉佩还真是别致啊！若我没记错的话，这是城南张公子的双鱼佩吧？前几日3更西角门，妹妹那声张郎叫的，连巡更的梆子都停了。这等风流事要是传出去，才当真是丢尽了江家的脸面。你这个胡说！江离月，你这个贱人，你敢打我！我打的就是你，长姐如母。我今日就好好的教教你什么叫规矩。好啊，江离月，你给我等着！哎，哥，你快看，那位江小姐，她也太飒爽了吧！好一个睚眦必报的性子。兰亭集序0本，笔锋虽似，却少了几分飘逸之气。寒江独钓图，这画中渔翁并未着蓑衣，江面更无飞雪，看来画师是想反其道而行之，以盛夏酷暑反衬渔翁孤寂。倒是比原诗多了几分心静自然凉的意味。妙啊！这位小姐年纪轻轻就有这般独到见解，实属难得呀。大人妙赞，小女子不才，让您见笑了。老爸在故宫修了30年古画，从小耳濡目染，品诗看画这点小事，还不是手到擒来。哎，哥，你快看，这不是刚刚那个江小姐吗？竟然连太傅都对她赞赏有加。不过是些雕虫小技罢了，这也值得太傅如此夸赞。穆哥哥，我自幼便熟读百家典籍，精通琴棋书画，等着看好了，我倒要让大家都知道什么才是真正的名家风范。哼！今日来这书院的可都是些博学之人，
江小姐这点粗浅学识的人，还是莫要贻笑大方了。哎，陆兄，你看，有好戏了。不如这样，江小姐与我比试一番。梁小姐想要比什么？对对子，如何？既然是在这书院，那不如还请太傅大人为我们出题如何？好，那我就以这芍药为题。芍药气露，胭脂色淡，三春木。这少年暗藏时节变幻之意，颇为难对。梧桐听雨，翡翠生残一叶秋。他怎么能对得上？好，他好厉害啊！好一个翡翠生残。不过只是侥幸罢了，对对子终究是小道，不如我们比算术，如何？真是屎壳郎戴面具，臭不要脸，输了不认，还想着换赛道找场子。好啊，尽管放马过来。好，既如此，仅有赤兔同笼，上有35头，下有94足。问赤兔各几何？回太傅，雉23，兔12。哦，完全正确啊！这不就是鸡兔同笼吗？小 case。这江小姐思维之敏捷，实乃少见。如此难题，竟能脱口而出正确答案，真是才思不凡呐！太傅过奖，不过是年幼时学过些粗浅算术罢了。小姐，你好厉害啊！这有什么？你家小姐会的还多着呢。好个江离月，今日倒让你在这书院出尽了风头，还让我在穆哥哥跟前丢了脸面，等着瞧，看你能得意到几时。哎，陆兄，这江离月何时变得这般精彩绝艳？我记得上月赏花宴上，他连9章算术都背不起。他的确是聪慧过人，想必也是知道本世子来此，才特意在这展露才学。为了让本世子高看他一眼，他还真是煞费苦心呀。哥，这位江小姐简直就是文曲星转世。你看她对对子时出口成章，算术时聪慧绝伦。这我要是个男儿，我定要8抬大轿娶她进门。哼！哎，哥，你是不是也会喜欢这样的女子？休要胡说。将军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你们认识啊？她就是那个为我治病的江小姐。哦，江姐姐，你好厉害啊！你这般才情，在整个圣经，怕是要把所有的公子哥都迷得神魂颠倒了吧？哥，你说是不是？该恢复了。哥，府门在那边。穆将军，我们来日方长。哼。奇哉啊！短短几日，将军体内的寒毒竟然去了3成。这下阵之人不仅精通医理，下阵力道与穴位更是分毫不差，实在是了得。此话当真？千真万确。若能继续施以此针法，假以时日，莫说寒毒尽除，就连当年战场落下的伤痕都能痊愈。江离月，你果然没让我失望。爹爹，娘亲，你们要为女儿做主啊！姐姐她不仅当众羞辱女儿，还动手打人，您看这掌印。我苦命的如儿啊，老爷，那丧门星
被世子休妻还不够，如今这是要逼死我们母女啊！来人呀，把那逆女给我叫来。不用叫了。老爷，自李月生母走后，妾身一直视她为己出，教她知书达理，善待姐妹。谁知她冥顽不化到这般地步，求老爷给我们做主啊！原主啊原主，你就是太软弱，才会被这群豺狼啃得骨头都不剩。今日就让你看看什么叫以牙还牙。姨娘真是说笑了，您教的通情达理，便是让我在江府忍辱负重，任人欺凌；您教的善待姐妹，便是纵容江亦如在我茶里下药吗？老爷，您听听这诛心之言，妾身这些年待黎月比待如儿还尽心，如今他竟这般污蔑我们母女啊！你个逆女，以下犯上，目无尊长！来人呐，取我的蟒鞭来！爹爹这是要动家法？好啊，那就让这全府上下看看，您是如何被这对蛇蝎母女蒙蔽，对自己的亲生女儿连性命都不顾的。你，为父，简直是对你太失望了。你娘若是在天有灵，看到你这般忤逆，怕是要悔恨生了你这个孽障。您大可不必提我娘亲，她尸骨未寒，你就迫不及待地娶新人进门。我在江府这10年，受尽了折辱，你可曾为女儿说过一句话？冥顽不化，今儿我定要好好的教训于你。爹爹说我冥顽不灵。7岁那年，您为了给王姨娘过生辰宴，就把我关在柴房，任豺狼舔舐门窗。您说我娘若是泉下有知，该作何感想？娘亲临终之前攥着我的手，和我说了远离豺狼。原来她早就看清，她的枕边人竟是一个连亲生女儿都要拆骨扒皮的恶鬼。反了，反了！来人，把他给我带到祠堂，没我的命令，谁都不准放他出来。姐姐，这祠堂阴了，你可得好生反省啊！你现在管我容易，只怕过不了一会儿就得亲自请我出来。我的好爹爹，好戏这才开场呢。老爷，穆将军来了。啊！将军大驾光临，下官有失远迎，不知将军今日前来，所为何事啊？江大小姐医术精湛，近日本将军旧伤复发，特来请她诊治。哦，将军说笑了，实不相瞒，小女从小不学无术，连医书都读不懂，怕是会耽误将军的伤情啊。是啊，将军，李月这孩子啊，平日里就顽劣，哪懂得什么医术啊？许是看了几本杂书就敢夸口治病，这万一误了将军的身子，我们江家可担待不起啊。这江大小姐的医术，本将军已亲自领教过。怎么，你们是觉得本将军识人不清？啊，不，将军慧眼如炬，是下官愚钝。只不过刚才小女犯了家规，正在祠堂反省。去，把大小姐请过来。是。老爷，大小姐人呢？大小姐说需得您亲自去请，她才肯出来。反了，这江大小姐迟迟不出来见人，怎么，你们江家是不把我这个镇国大将军放在眼里吗？将军误会了，许是小女有什么事耽搁了，下官这就亲自去叫她过来。爹爹不是让我好好反省吗？这么快就改变主意了？穆将军要见你，你最好识相点。哦，原来是穆将军来了。那爹爹怎么不问问女儿愿不愿意出去？你想要我出去也可以，爹爹答应我2个条件即可。说。这第一嘛，给我5000两银票。5000两？你当江家的钱是大风刮来的？若是爹爹不愿给，
那就自己去应付穆将军吧，就说女儿身体不适，不便见客。去，到账房取银票去。是。这第二个条件嘛，就是你给我跪下，磕3个响头。你做梦！爹，你忍心看她这样折辱女儿吗？刚才还说我以下犯上，怎么到你身上就成折辱了？如儿，照做。爹，跪下！穆将军就在前厅，还嫌不够丢人吗？去年腊月初8，你带着丫鬟往我母亲牌位上泼狗血，今天这3个响头，就是你给她赔罪。你个贱人！妹妹，记住，以后见了我绕道走。哎呀，爹爹，我们快去前厅吧，莫让穆将军等着急了。将军，将军，江大人，这就是你所谓的家规吗？本将军的身体多亏有江小姐的金针渡穴，才得以保住性命。但如若他手上的力度因为这点伤有半分偏差，江大人不妨猜一猜，是太医署的人来得快，还是本将军的剑快？啊，下官知错了。将军今日来的这般及时，莫不是在担心我？胡言乱语，是今日时辰使然到了，本将军这才来。脉象平稳，将军距离毒发至少还有2个时辰，可将军来的这般火急火燎，不知分寸。将军，可是寒毒有？无妨。江小姐今日可曾来过？回将军，未曾来过。江家小姐从翰林院出来后，便直接回了江府。属下听闻，这江小姐的师母早逝，季氏夫人对她又处处刁难，恐怕这江府的日子也不好过。去江府。江小姐，你先好好休息。将军，黎月现在浑身没有力气，这伤口怕是没法自己上药了，担心会误了给将军施针。将军，您能帮帮我吗？江小姐，男女有别，我还是还侍女前来。从前在江家的时候，就连婢女都敢克扣我的药。将军，您就真的忍心？罢了。失礼了，江小姐。疼，将军的动作好生粗鲁，莫不是故意欺负我？我没有。可是将军的手明明在发抖，都把人家弄疼了。那在下失礼了，江小姐，药伤好了，我先出去，你有需要随时叫我。将军，您今日连廊州都过不去吗？跑得掉吗，我的大将军？
这茶味道不对呀，怎么回事？世子爷，这是新进的龙井，您之前喝的茶都是江小姐亲手烘焙的云雾茶，可是江小姐已经好几日不来送茶了。挺之哥哥，这是我特意为你调制的茶，我知道你胃寒，我还添了3分陈皮呢。这江离月居然还在耍小性子，难不成是真的生我气了？也罢，这次就给他个台阶下，去库房把那枚杨之玉的手镯取出来，给江离月送过去。陆兄，我没听错吧？你不是一直说江离月是江家无用的嫡女，在你眼里她连路边的野草都不如，怎么现在变得如此在乎她？莫非你回心转意，喜欢上她了？胡说什么呢？本世子只不过是习惯了他配的茶风罢了。将军，你这是怎么了？是不是毒发了？我这就去请江小姐。将军这毒比我想象的要深许多，虽然现在暂时压制，但若夜间突然发作的话，轻则经脉逆行，重则呀心脉俱断。这倘若夜间病发，只怕……能否请江小姐暂住府中？啊？这恐怕于理不合吧。方才都说了，事关人命，既然江家单点不好，不如就在这儿住下，也方便为本将军解毒。我这就去收拾林水轩，那里离将军的房间最近。将军，有些毒可是会越解越深的。江姑娘，发生什么事了？你有受伤吗？哦，我无事的，将军。刚刚只是想弄一下纱帘，但是那个掉了。我不是故意的，你听我说。将军，你占我便宜。方才明明是保护你来着。没关系的，将军，我喜欢你。江小姐，出什么事了？已经无事了，本将军已经替江小姐解决了，退下吧。将军，我什么也没看到。你耳朵怎么红了？比我的胭脂还红呢。耳垂红1分，心动便增1寸。将军，你逃不掉了。江离月说什么给我解毒，分明是在给我下蛊。来人，打水来！
毕竟将军生得这么好看，我可舍不得让你出事。我还指望给将军生儿育女呢。本将征战沙场多年，刀剑无眼，伤得全身而退。这江里月也不知使了什么药方，竟比那北狄铁骑还难对付。哼！本将半生戎马，竟要栽在这小女子手里了。将军，您这目下轻饮为何这么重？要不要我去请江小姐来把把脉？无妨，本将军无碍。将军，可是昨夜属下分明听见将军房里又是泼水又是舞剑，将军当真没有大碍？尔等很闲吗？再多说一句，去校场跑尸去。这天也是越发的热了。江小姐，天热了，老奴给您备了些抗暑的物件。有劳李总管了。江姐姐，这不是皇上御赐给哥哥的蚕丝纱衣吗？怎么在姐姐这儿？还记得我去年偷溜进库房，我想要试穿呢，被我哥哥发现后，罚我抄了50遍女诫，我手腕都抄肿了。啊，我明白了。李总管，你说，是不是我哥哥特意让你送过来的？江姐姐，我呢见过哥哥上阵杀敌的样子，但我还从来没有见他对某个女子这么上心过。他呀，定是喜欢姐姐喜欢的紧呢。妹妹说笑了。江姐姐，我们现在趁着这个外面的日头正好，我听说西街新开了一家胭脂铺，还有杂耍班子在表演呢。哎呀，走了走了。哥，你们要去哪儿？你来的正好，我们现在啊正准备出去逛逛呢。你要不跟我们一同前去？好。江姐姐，快看！姑娘随便看，随便选，各种发簪、手镯都有的。姑娘您真有眼光，这根簪子特别适合您的。这发簪挺好看的。啊，江姐姐，你看那儿，画得真好看。帮我包起来。江姐姐，你看这个。你闻到了吗？好香的酒。姑娘，买酒吗？姑娘好眼力，这可是上等的醉流霞，喝了梦里都是甜的。江姐姐，这酒虽香，可容易醉。开什么玩笑？我可是千杯不醉。这地怎么在转？这床也在转。今天的床好生硬啊！将军，你怎么在这里啊？将军，你长得好好看，眼睛好看，鼻子好看，嘴巴也好看。这个嘴巴
好适合亲亲啊。将军，我好喜欢你啊。你喜欢我吗？你怎么不说话啊？你是不是不喜欢我？喜欢。骗人！你要是喜欢我的话，为什么不亲我？嗯？我怎么在将军的房间？你要是喜欢我的话，为什么不亲我？我就知道，将军是逃不掉的。看来是还没醒啊。正好把昨天没办完的事给办了。哼！你耍我！昨天占我便宜，今天又装水骗我，本将军要数罪并罚。李远，边境突发战事，我得即刻启程，这一去怕是7日才能归来。你若有事，让李总管去做。嗯。哥，你这对江姐姐这般上心，我这个当妹妹的都要吃味了。放心吧，有我在呢，我保证把江姐姐照顾得妥妥当当。等我回来。嗯。说是7日，可边关战事难料，还说要陪他过生辰呢。生辰？将军要过生辰了吗？嗯，就在7日后。既是生辰，那我一定要准备一个特别的礼物。将军可有什么心爱之物吗？心爱之物？哥哥生性内敛，倒不见得有什么特别心爱之物。不过幼时，母亲曾赠他一枚凤凰玉佩，自母亲走后，他便日日佩戴，连我要看都舍不得呢。只可惜5年前的北疆之战不慎遗失了，为此他整整3月少言寡语。那可是母亲留下的唯一一件遗物。那个玉佩长什么样？等着，让我拿给你看。嗯，这纹样好似在哪里见过。江小姐大驾光临，可是要选新首饰啊？掌柜的，帮我按照这枚图纸定制一枚玉佩。哎呀，这镂空雕工要18道工序，至少要半个月呀。半月？啊，不行，半月太久了，7日之内我必须要看到成品。价格嘛，都好说。
这不是江离月吗？世子爷，您送给江小姐的手礼怎么样？她收了吧？江离月是不是很开心？是不是内心欢呼雀跃？她那点小心思呀，本世子早就看透了。只要我一回头，她绝对受不了。她这辈子都会被我牢牢地掌控住，永远都离不开我。不是这样的，江小姐拒了。什么？拒了？江小姐将礼盒原封不动地退回了。她还说世子爷送的东西她不稀罕，让世子爷以后不要再来打扰她。好一个江离月，她凭什么啊？她算什么东西？真不知道谁给她的胆子！哟，这又是何故发这么大的火？是谁惹我陆兄不高兴了？来，你来说一说，江离月凭什么呀？居然敢拒绝本世子送她的东西？哎，我当是什么事儿呢？陆兄且消消气。这江离月表面冷若冰霜，实则背地里偷偷给你准备惊喜呢。此话何意？昨夜我路过琼居阁，亲眼看到这江离月拿着一张这么大的图纸，要求掌柜7日之内做出那个凤凰纹玉佩。他做这玉佩还不是为了送世子你？哦，原来如此。本世子就知道他怎么可能对我如此冷漠啊！连树上的鸟都是一对一对的。江小姐，将军他回来了。当真？当真。将军，你回来了。将军这几日可有想我？想得茶饭不思。那我可要好好的奖励奖励，陪我去趟琼居阁可好？掌柜的，我上回定制的玉佩怎么样了？已经做好。不过江小姐来的不赶巧，玉佩今早已被陆世子取走了。你说什么？江小姐往常订的东西不都是让小人直接送到府里吗？今日这世子前来，我就直接拿给了他。世子走时很是欢喜，说他很喜欢呢。不是，弄错了，那不是给陆廷之的，那是我给江……原来这段时间不过是我的一厢情愿罢了。江离月，你心里装的终究还是陆廷之。既然江小姐与陆世子情深意重，又何必恼我宣开心？不是，将军，将军！要让将军彻底心安，确实得先处理好我跟陆廷之的关系。陆兄今日难得雅兴，竟来这清河园散心。哎呀，这玉是江离月送的？这玉确实是难得的上品，玉质通透，雕工精细。江离月这回有心了。是啊，这江离月闹别扭的时候，恨不得撇清干系。可是过不了几天，他又乖乖的来找我求和。他呀，就像一块甩不掉的狗皮膏药，一旦粘上，这辈子就揭不下来喽。还得是陆兄你魅力无双啊！陆廷之，瞧，我说什么来着？狗皮膏药来了，玉还给我。这送人的东西哪有要回去的道理？本世子知道你这几日心里有气，但是念在旧情的份上，我可以原谅你前几日的放肆。只要你以后乖乖听话，本世子的身边还是会留你的一席之地的。世子未免也太自作多情了，这玉本就不是给你的。说谎话也说得像样一些。这玉不给我，还能给谁啊？世子可听好了，这玉是送给穆将军的。江离月演戏演得也太拙劣了，
本世子的耐心是有限的，我劝你适可而止。世子是听不懂人话，还是习惯了自欺欺人？我现在看到你这副自以为是的嘴脸，就作呕。陆兄，这江离月这般决绝，不似作伪。莫非这玉佩不会真不是给你的吧？不可能，江离月待我如何，满圣江谁人不知？今天倒装了一副冷心冷情的模样。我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你可想清楚了。有些话一旦说出，就再也没办法回头了。世子既不信，也没必要自取其辱。玉还我，从此我们两不相见。你好，这破玩意儿谁稀罕？想要是吧？自己去捡。哼！江离月，你敢打我？我打的就是你！你践踏感情如草芥，你辜负真心不知悔。我今日敢打你，明日我就敢掀翻你侯府的天。我今日敢打你，明日我就敢掀翻你侯府的天。好得很，这一巴掌本世子记下了。他日你就算跪下来给我道歉，我也不可能原谅你。幼时母亲曾赠他一枚凤凰玉佩，自母亲走后，他便日日佩戴，连我要看都舍不得呢。那可是母亲留下的唯一一件遗物。不行，这玉绝不能掉。这江离月居然为了木池的玉，不惜纵身下水，好得很。陆兄，这江离月下去这么久了，不会出什么事吧？他自己寻死，与我有什么关系？去看看去。找到了，太好了！救命！阿离，救命！将军，我拿到玉了。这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想着这玉佩？你知不知道，我再懒玩一点，你就没命了。这块玉不是给陆廷芝的，这是我照着穆夫人生前留给你的玉佩，一纹一路都不差的给你复刻的。一块玉佩，你怎敢拿命犯险？可是，这是穆夫人留给你的念想，也是我送你的生辰礼。可你知不知道，在我心里，你比玉佩……那将军，你现在还因为世子生我的气吗？本王在你心里，就这般小肚鸡肠吗？可不就是，你都不知道那夜在琼居阁，你特别凶。我也有礼物要送你。什么时候买的？你怎么知道我喜欢？你若执手相依，我定然不离不弃。将军，你怎么了？发烧了！来人，备冷水！好
好奇怪，明明落水的是我，怎么他发烧了？江小姐，你有所不知，将军8岁曾在寒潭落过水，险些丧命，之后便落下了病根。将军明知自己身体受不了，却还是跳下水救你。我原以为赌的是他的心，没想到他连命都押给了我。傻子，你刚刚是说将军8岁的时候在寒潭落过水？正是，所幸被一名小女孩所救，否则就……元珠小时候也曾在寒潭中救过一个男孩，难道说我小时候也在寒潭救过一个小男孩？好像叫……谢谢你救了我，我叫阿迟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阿离。阿迟。将军，阿离，你刚才说什么？在寒潭救我的人？木迟，阿迟。难怪我总觉得这个很眼熟。我寻了多年的寒潭故人，原来就在我身边。谢谢你。姑母，求您为玉儿做主啊！您是知道的，玉儿自幼便倾慕木哥哥，这江家嫡女江离月不知使了什么手段，日日缠着木哥哥，还以治病为由住进了将军府。木迟手握北疆10万铁骑，若将他拉拢过来，届时朝中兵权皆在握，我叶儿夺嫡便多了一份胜算。木迟年少有为，战功赫赫，皇上颇为倚重。你既心属于他，本宫倒觉得相配。可现如今没什么好担心的。既如此，姑母便替你做主了，请皇上为你赐婚。等圣旨一下，不管木迟身边有什么人，都翻不出任何风浪。多谢姑母成全。木哥哥，你终究还是我的。将军体内的毒已经尽数清除，今后不必再行针了。将军今天感觉如何？是不是感觉自己神清气爽，龙精虎猛的？要不咱们试试？将军，属下什么也没看到。哦，是陛下召您入宫。穆爱卿戍边有功，朕今日要为你赐一门好亲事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镇北将军木迟忠勇可嘉，特赐婚于丞相府千金2万玉。梁氏女品德高洁，才貌双全，温良恭俭，实乃良配，则即日完婚，以彰朝廷体恤，功臣之意。钦此。皇上，臣已有心爱之人，恳请皇上收回成命。哦，不知是哪家闺秀啊？回皇上，是江御史嫡女江离月。
这不是被永宁侯府休弃的那个吗？一介弃妇，怎配得上将军？荒唐！穆爱卿可知，拒婚乃大不敬之罪。臣甘愿领罚，但求皇上收回成命。穆爱卿果然是真性情。既然穆爱卿心有所属，那这门婚事就暂且搁置。不过朕金口已开，抗旨不遵该罚，今日便杖责50。臣领旨谢恩。先别急着谢恩，3日后太后寿诞，宫中设宴，朕要你亲自带江御史之女入宫面圣。朕要瞧瞧，究竟是何等佳人，能让朕麾下最得力的镇北将军不惜犯忤逆之罪。臣领旨。今日之事就此作罢，退下吧。退朝。皇上，穆将军拒婚实乃大罪，您为何对他如此开恩呢？这穆迟让朕想起年轻时的自己。姑母，穆哥哥他竟然敢抗旨！他江离月不过是被休弃的贱人，究竟用了什么狐媚子手段，连皇上的旨意也敢违抗？姑母，现如今满朝文武都在看我们梁家的笑话呢，您可一定要想想办法呀！堂堂相府千金，哭哭啼啼，成何体统？这男人的心是一定要攥在手心里的。3日后，太后寿宴，届时本宫会送他一份大礼。是。丽月，有我在，你不必担心。将军放心，我自有办法应对。臣女江离月恭请皇上圣安，太后福寿无疆。不愧是朕被将军看中的人，单看这进退有度的礼数，倒比寻常规格千金更有风骨啊！赐座。这太后近来凤体为和，本宫甚是忧心。听闻你医术精湛，恰巧御膳房今日新进了雨前龙井，不如就由你亲自为太后调制一盏安神茶，也叫我们开开眼，如何呀？臣女斗胆，愿为太后效劳。展颜3寸处有划痕，像是刻意用金器刮出来的。粉末欲养变红，这是朱砂泪，再加上特意用鎏金茶具，这是要借金器催化毒性。难道说有人故意在茶盏里下毒？甘草性平，可中和百毒，绿豆寒凉，护住心脉。眼下只能死马当活马医了。这茶香怎么让人头晕？哀家眼前发黑。太医，快！这朱砂泪遇热则烈，甘草和绿豆只能暂缓，却压制不住沸水催发的毒性。启禀皇上，太后脉象沉涩，指尖发青，恐是中毒之症。
中毒？莫不是这茶有问题？江离月，你好大的胆子！皇上明鉴，妾身方才瞧见他往茶里掺了东西。来人呐，这姜是包藏祸心，谋害太后，立刻拿下！皇上，江小姐素来医者仁心，这其中肯定有误会，还请皇上明察。皇上，太后确为中毒，但绝非臣女所为。此毒名为朱砂泪，需要提前半个时辰涂抹于精气之上。臣女方才不过触碰展颜，如何在众目睽睽之下下毒？皇上，确是朱砂泪，此毒确需提前涂抹，绝无半点虚假。怎会如此？本宫明明吩咐用的只是醉朦胧，怎会变成朱砂泪？一定是梁婉玉那个蠢货干的。容妃，这茶盏经何人手？皇上容禀，妾身想起一事，前日内务府新进了一批安神香料，许是那库管太监错将那朱砂泪当作安神香料，放在了茶具匣中。你这奴才，连药材都分不清吗？娘娘明鉴，奴才分明将朱砂泪单独存放于紫檀匣中，又怎能……还敢狡辩！皇上，此事是妾身的过错，妾身未能亲自检查，还请皇上降罪。容妃既知错，即日起禁足奉一宫，每日抄经10卷。太后一日不遇，你一日不得出宫门。妾身遵旨。皇上，此朱砂泪毒性深入血脉，老臣实在是回天乏术啊！太医院要你何用？太后若有闪失，朕让你陪葬。皇上，臣女斗胆请命，愿为太后施针解毒。你不怕再出现差错？臣女愿用性命担保，只需3针。若臣女无法为太后解毒，甘愿千刀万剐。准。奇才！太后脉象沉而有力，毒素竟真被他逼出了。江小姐这手以气御针，老朽从医数10年，从未见过第2人。好一个江离月，临危不乱，妙手回春，朕要重重封赏。皇上厚爱，臣女不敢当，能为太后驱毒，是臣女的福分。好，江离月医术超群，秉性更是难得，传朕旨意。江氏离月医术精湛，人心济世，今救太后于危难，功在社稷，特赐御医令一职，可出入太医院，专司太后调理，令封清平县主，食邑300户，赐金100两，锦缎50匹。御医令虽非正式官职，却可以自由出入宫廷，而县主封号更是超乎想象的恩典。没想到我这也算因祸得福吧。臣女谢陛下隆恩。自开国以来，还从未有女子入太医院任职。
至于穆爱卿，朕记得穆爱卿前日曾向朕透露心迹。皇上，臣的确心仪江小姐已久，还望皇上成全。好，今日真是双喜临门。穆爱卿听旨，朕观你与江离月情投意合，特赐你二人择吉日完婚。臣女叩谢陛下隆恩。恩。简直是胡闹！若今日太后果真有个三长两短，江家九族都要为你殉葬。父亲平日里对女儿不闻不问，如今倒是扮起严父来了。严父出孝女，为父如此去做也是为了你好。虽说陛下已经赐婚，但按照江家祖训，未行6礼便入住将军府，传出去岂不是让人笑话？说我江家不懂规矩。今日便随为父回江府。本将军要带他走，谁敢阻拦？下官也是为了将军府着想，倘若让人知道将军未娶先赢，恐怕有辱将军府名誉。要回江府也可以，不过父亲既然这么注重礼数，那女儿也要提醒父亲，待我出阁之时，嫁妆备得丰厚一些，不然便是瞧不起将军府。你，为父自然不会亏待于你的。阿里，这些臣服祖训，不值得你委曲求全。你若是不想留在江府，我即刻便带你回去。没事的，将军，我有皇上赐婚，况且还有清平县主的金册，江家也断然不会对我怎样。况且我总得让某些人看着我封官霞帔进将军府的样子，不是吗？以后没有我的允许，我的院子谁都不能进。蒋离月这个贱人怎能如此好命，居然得皇上赐婚嫁给穆将军。你个蠢货，要不是因为你莽撞行事，我何至于被弃族于凤羽宫中？本宫千叮咛万嘱咐，让你用醉朦胧，让太后昏睡上几日即可。你呢，偏偏换了那要命的朱砂泪。若是太后有什么三长两短，你以为本宫能保得住你吗？姑母，恐怕我梁氏一族都要跟着掉脑袋。姑母，我这也是没有办法呀。现如今穆哥哥眼里只有那个贱人，我必须要将此局下到绝处。难道你想看我眼睁睁的看着穆哥哥被抢走吗？这区区迷药怎能解我心头之恨？不如我来给你下点猛药，江离月，到时候我定会让你永世不得翻身。哼！只要太后中了毒，江离月就是谋害太后的罪人，到时候莫哥哥眼里就只有我了。你知不知道这样有多冒险？你当真以为皇上就没有怀疑过我们吗？他只不过是忌惮我梁氏一族在朝堂的根基。经此一遭，以后的路恐怕要在刀尖上行走。那怎么办？现如今赐婚圣旨已下，月儿怕是再也没有机会了。姑母，你平时最疼月儿，求你再给月儿一次机会好不好？姑母，这丫头虽莽撞，倒是颗好棋子。若能借她之手除掉江离月，一来断了木池念想，二来正好让叶儿借机拉拢这位镇北将军。兵权在握，何愁大业不成？急什么？赐婚又不是拜堂，大婚之前的变数可有的是。
你若是真想嫁给穆将军，就给本宫振作起来。月儿愚钝，全凭姑母做主。本宫最近听闻江离月在江府，这没了木池的庇护，姑母这是有法子了。你到时候就这样做。是。世子爷，您这不能再喝了呀！滚！本世子的事儿还轮不到你来管。哟，这堂堂侯府世子，竟在这儿借酒消愁？怎么，梁小姐倒是清闲，来看本世子的笑话？世子何出此言？若我没猜错的话，世子这般是为了那江离月伤心。他江离月好大的胆子！当年跪在侯府门前，说什么此生非我不嫁。如今呢，他倒攀上高枝，要做那将军夫人了。他也不过是个趋炎附势之人罢了。世子何必动怒？说来可笑，你我皆是这天涯沦落之人，眼睁睁地看着心爱之人另娶他人的滋味，我比世子更清楚千百倍。怎么，梁小姐倾心穆将军？我5岁那年参加宫宴，便倾慕于穆哥哥。为了能配得上他，我6岁便开始苦学琴棋书画，12岁便开始偷偷绣嫁衣。可到头来，这一切却成了笑话。不过只要那江离月未踏进将军府大门，你我便还有那可乘之机。梁小姐此话何意？听闻那江离月倾慕世子整整10年，10年痴恋岂是说断就能断的？定是世子伤了那江离月的心。只要世子肯放下身段，像他当初那般死缠烂打，何愁他不回心转意啊？对，还有机会。小姐，方才后门有小厮偷偷塞给我这个。小姐，定是穆将军现在不方便露面，想约您去醉仙楼一叙。将军何时变得这么小心了？将军，怎么选了这么个？离月，是我。陆廷之，怎么是你？离月，我知你心中怨我、恨我，往日种种皆是我糊涂，辜负了你。但是我现在已经想明白了，这世间若没有你在我身旁，纵有万般繁华，与我皆是虚妄。只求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陆廷之此生绝不会负你第2次。迟来的深情比草贱。陆廷之，我江离月这10年，为你当牛做马，低眉顺眼，委曲求全，受尽了别人的白眼，为你熬尽了青春韶华，却根本换不回你一丝怜悯，一丝温情。现如今，你倒是想起我的好了。离月，往日都是我猪油蒙了心，不懂珍惜你的好，但是自始至终，我的心里都只有你一个人。哼，陆廷之，你曾弃我如敝履，如今又来装什么深情？你爱的从来都不是我，你爱的只是你自己。你虚情假意装深情，不过是怕我飞得比你高；你惺惺作态求原谅，不过是恨我离得远；你跪地求饶装悔恨，不过是怕我过得比你更好。陆廷之，你的爱廉价的让我恶心。不是这样的，离月，只要你现在回头，我立刻带你回侯府，你要什么我都给你，10里红妆，正妻之位。我要你滚！10年真心为了狗，一朝清醒，永不回头。你当我江离月是什么？招之即来，挥之即去的狗吗？离月，我错了，我知道错了，都是我不好，都是我的错。但是我已经知错了，我求你再给我一次机会，
我会用整个余生来弥补，好吗？陆廷芝，你现在这副样子，真让我觉得作呕。你以为你掉几滴眼泪，扇几个巴掌，这10年就一笔勾销了？我告诉你，晚了。从此以后，我们2人再无瓜葛。你若再度纠缠，休怪我不念往日情分。江离月，本世子这么低声下气的求你原谅，你却如此不知好歹。滚！敬酒不知吃罚酒是吧？你别以为攀上穆将军的钩枝就能飞上枝头变凤凰。我今日就让你变成残花败柳，我倒要看看那个穆迟他会不会要你这个不清不白的女人。陆廷芝，你放手！你要是敢动我一下，我让你们全侯府不得好死！好啊，那我更要尝尝让穆迟将我穿过的破鞋是什么滋味。放手！都10年了，你装什么贞洁烈女啊？放开我！你这个贱人，居然敢伤我！你放手！放开我！你不要碰我！你放开我！将军，楼上有异动。婉玉，你怎么在此处？楼上发生何事了？莫哥哥莫要紧张，定是那醉汉闹事罢了。我刚从楼上下来，没有发现异常。当真？当真。月儿好不容易在这里遇到你，你陪月儿说说话好不好？将军！莫哥哥许是听错了，这会儿江离月正在江府呢，怎么可能出现在这里？让开！阿离有任何闪失，我要你的命！放手！陆廷芝，你好大的狗胆！陆廷芝，你好大的狗胆！本将军的女人你敢动？误会一场。阿离，我来晚了。将军，陆廷芝，你的命我要了。今日留你项上人头，若再有下次，我定将你碎尸万段！滚！阿离，从今往后不会再有人欺负你了。伤你者，我定将他们诛九族、戮全府，鸡犬不留。将军，江长风，你是要逼死我们母女吗？把祖传的翡翠屏风都给那小贱人充嫁妆！你个蠢妇！李月不仅是皇上亲封的县主，也是穆将军的心头肉。如若江家寒酸出嫁，那么我们江家的脸面将置于何处？若是有他一半的本事，何至于？好得很，这日子不过了，我只想去把库房给烧了。若是有他一半的本事，何至于？小姐，这都第3回了，自打赐婚圣旨下来，东院天天闹得跟唱大戏似的。让他们闹吧，毕竟这当初母亲是怎么被逼着交出嫁妆的，我现在要他们一件一件都吐出来。自打夫人走后，小姐吃了多少苦啊，冬天连炭火都要克口，您渴得满帕子都是血，逼您在结冰的祠堂抄女戒。奴婢偷送了馒头又要挨鞭子，到了夏天他们更是变着法子搓磨，故意吃了你屋里的竹席换成了滚烫的粗麻布，日头最毒的时候连井水都不让喝一口。小姐怕人瞧见，总把眼泪咽进肚子里，白日里还得强撑着笑脸。幸好如今有穆将军疼惜。从前咬碎了牙往肚里咽，不过是寄人篱下。但现如今，若有人再敢欺负我们，得先好好想一想，自己有没有9条命来赔。原主这一生孤苦挣扎，受尽欺辱，好在那些阿扎的日子都过去了，如今窗明几净，锦衣玉食，还有良人相伴，也算是善终了。今日是什么日子？ 8月初1了，
再有5日便是你与穆将军的大婚之期，翠翠她有些不舍了。傻瓜啊！待我封官辖批那日，我要你穿着云锦袄子，以女官身份陪我入将军府。初1，我也该去坟前上炷香了。小姐，夫人去时，老爷连块像样的碑石都不肯给，现在坟头的草都这么高了。娘，阿离来看你了。翠翠，拿酒来。娘，这杯敬您生养之恩。月亮船儿轻轻荡，云朵枕头软又长。我的小囡，快闭眼。这杯，请您护我周全。小小年纪，你敢偷东西，看我打死你！老爷，阿离是我怀胎10月身上掉下来的肉，他的心思我最是清楚。我说是偷盗这种阿杂事，便是把刀架在脖子上，他也不会偷人家半分东西。你若是非要打，那就连我一起打吧。第3杯。一花眉儿弯，二花眼儿亮。嘿，这是我阿离的福气痣，将来定能找个知冷知热的好郎君。娘亲，什么是好郎君啊？就是会把我们阿离捧在手心里疼，舍不得你受半点委屈的人呐。阿离，过来。这是娘亲给你准备的嫁妆。可惜娘亲等不到看你穿上嫁衣的那天了。娘亲不要走，阿离不要嫁人，阿离只要娘亲。娘，5日后，女儿就要嫁给真心疼她的人了。从今以后，女儿会风风光光的活得比谁都耀眼。小姐，天色不早了，我们早些回吧。将军，你怎么？听夫人说，你独自一人来祭拜，我有些不放心。这样的地方，不该让你一个人来。岳母大人在上，小婿来迟。岳母大人，明日小婿就会派人重修墓园，用上好的青石器碑，在此种满白梅。以后每年的清明、冬至，定会香火不断，让岳母大人在九泉之下不再这么寂寞。至于阿离，只要我还活着1日，就不会再让他受到任何委屈。若违背此事，天地不容。将军，这是何必？阿离，以前你孤身一人，无枝可依，从此以后，我就是你的退路，有你一世安稳。
新人入堂。一愿岁岁常相见，二愿肝胆照日月，三愿白首不分离。你成。将军，该歇息了。方才叫我什么？将军。不对。阿迟。还是不对。夫君。夫人。